是回复回答了很多次的问题，也是对于台下的观众来说，我们还是希望从你的口中可以说出来，这样会更加的有说服力。好，先生再见。嗯。OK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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么经络一打通了，不管他的病名是什么，那病就好了，就这么简单。嗯，这是因为他经络不通，所以才会有痛。发病的还有另外一个原因，就是可能病毒啊、细菌感染啊，针对那些，其实拉筋拍打针对病毒、细菌、入侵有没有帮助呢？不是有帮助，是太有帮助了。说病毒入侵，它其实还是经络不通，因为《黄帝内经》里头有句话。正气存内，邪不可干。就如果那比如说我们十个人在这，为什么病毒感冒来了？为什么你没得病，我得病了？那你正气足嘛？正气足，也就是说它里头的这个经络通，经络通的话，那它该去的那个能量，该去的地方它都到不了。如果经络不通，或者是不够通，那正气就不足嘛，那邪气就进来，这太正常了。所以说还是经络不通。至于它是病毒啊，还是取了一个各种各样的名字，比如说是前列腺的问题啊、子宫肌瘤啊、还有牛皮癣啊、高血压、糖尿病，那个名字五花八门，但是它的原因全是一样，都是经络不通。所以说你就把经络打通，它病就自动的好。嗯，那如果说到这样的话，其实只是通过这个拍打的动作跟拉筋这个动作，就能够让我们的经络会通吗？对。不是说它百分之百的通，因为任何一个方法都有它的局限性，只是我们在各种各样的方法里头目前找到的一个最好的一个方法，就是它第一，它疗效特别显著。它的疗效显著到什么地步呢？昨天我们在吉隆坡讲了一场，有一群人是从芙蓉过来的，他们专门租了一辆大巴，其中有一位先生就来分享，他吃了39年的药降血压，一直没有降下来，结果他就拍打了，就血压就恢复正常了。那而且他也不用吃药了，这已经有一年多了。那他的太太呢是腰椎间盘突出，不一样的病，一拉一拍也好了。他的女儿是胃病，一拉一拍也好了。他这个病都不一样，不一定非要说是这个病的名字是什么什么样，他说的是天花乱坠。但终究还是经络不通，打通经络就可以了。嗯，就通过这个拉筋，就是某一种姿势，就是可能做一个40分钟这样的一个拉筋，能够把那个不通的地方给它通掉。对。但是有的人是做得了50分钟一个小时，有人可能连5分钟都做不了。本身这个过程就说明他是有病还是没病，越没病的人，拍打他就越不疼，拉筋越不疼。越有病的人拍打拉筋他都会很疼，这就说明中国古代本来这句话就一直流传，叫通则不痛，痛则不通，这个老百姓也都明白了。嗯，只是后来医学把它弄复杂了。我们现代人可能会认为说，哎，年纪大了哈，当然你越年纪越大，你可能这腰骨越酸痛，然后你拉筋的时候也会越来越痛，筋拉不动。那小朋友，如果你骨头还是软的时候，你要做芭蕾，你要学什么，你的四肢伸展得非常的容易。然后你年纪越来越大了，你在这方面越来越弱是理所当然的，我们会这样子认为。可是没想到说，其实你在拉筋的时候，你会感觉越来越疼痛，是因为身体的健康出现了问题。对。而且有的一家很有趣，一家三代，爷爷、儿子、孙子，有的人是这一家三代里头，结果发现拉筋最硬的反而是那个孙子，爷爷反而是什么是最柔软，不是说他的身体健康越老就是越软，不是，是因为老人家他经常练拉筋，而那个孙子呢，尽管年纪最小，本来应该是最柔软，但是他一天呢吹空调。打游戏机玩电脑做作业，就是他的那个姿势反而更僵硬，所以说